Mosca， hello。这个是有在播。有，为了迎接我们巨星，他刚刚那个布幕都自己直接打开了。真的吗？我们这全自动的，很科技的台灯。对，是有感应到你的那个巨星的威力，一定要感应的。对，在那个台东的家乡要来唱跨年 ，Mosca 的心情是怎么样？其实心情很温馨了，很温馨。这个应该是第二次吧，第二次回来台东跨年。然后也很感谢，就是有这个机会可以，就是回家跨年，就顺便就很方便回家跟家人一起团聚。那在台东跨年有没有特别准备什么？就是跟乡亲的互动啊，或是比较不一样的？准备一颗善良的心吧，我记得应该是这样。所以带，所以带来就是你的微笑，对不对？对，台东人非常的热情的。有没有客的？有没有亲戚朋友特地一定要来看你的演出？没有，大家都很熟，应该大家都看电视了吧？对啊，然后反正他们一直说你唱完赶快回家，对，然后就喝一下这样，团聚一下。听说广仲有跟你约，他在彩排的时候有透露一下。这个是我就带他就是怎么讲，体验一下那个人文风情嘛。对，我来一个，对不对？他来到台东毕竟是客人哦，带他去体验一下当地的热情或什么的，所以就要干药什么准备好还是什么？对。所以他说要进行烤肉，那有要为他准备什么很 special 的食物，或者是哇，你们现场已经彩管都已经放好了？其实现在这个时候是我们台东这是卑南族的年纪，所以很多卑南族的部落正在办他们的年纪。是。然后看如果有没有机会，如果有机会可以就去带他去参观看看。哇，像阿妹也是对吗？对啊。那现在台东因为真的风很大，所以你有没有感受到说，等一下在台上可能就是有风大会对有一些什么影响吗？还是你有准备什么抗风的武器？你看我这身材应该是吹不走了，应该是吹不动吧，所以应该对我来说没有太大的影响嘛。对，那顶多可能麦克风会有风的声音这样子而已吧。那今天彩排的时候，你有这两天彩排的时候，你有特别感受到说这个风很大的这件事情吗？没有呢，没有哎，可能我们团队伙食比较好，顿数都比较大嘛，大家都蛮稳的。好啊，那在台东跨年的时候就特别有亲切感，所以你有没有什么是跟在台北演出好像特别不一样的？比较会跳舞。真的，我们台东的比较会跳舞。比较会跳舞。对。所以等一下要跳起来。听到音乐很敏感，就是他们的鼓很好。对，顾服很好，对的，很会跳。好，是不是也跟我们的就是直播的观众还有电视观众们先说声新年快乐喽？好，大家，我是 Mosca， 祝各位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谢谢 Mosca。欢迎来到台东。谢谢。Hello，大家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我是黄子佼。我们是动力火车。这是你最爱老乡大渊。我是威廉。我是陈世安。我们是机智男孩。家有喜事。我是威廉。我们是 WarFest 五千奇。想知道我最新消息，只要点开 TVBS 娱乐头条的 LINE 官方账号。别想看穿我，除非你加入 TVBS 娱乐头条官方 LINE 账号。拥有它就等于拥有了我，赶快搜寻加入娱乐头条 LINE 官方账号。LINE 官方账号就是我们和你的任意门。从此我就要一直 LINE 着。从此我们就一直把我的一举一动看光光，所有精彩独家的娱乐新闻随时 LINE 给你，加起来怎么弄？